心中没有神作地位的世界是黑暗的，是没有期望和空虚的。一个人当信主，不只是该换宗教和信仰，其实是接受了一个新的生命，成为新造的人。生命的成长需要事物，属灵生命的成长，粮食就是神的话语。灵粮是给灵魂和精神所需要的事物，是为满足心灵空虚的。一颗全备的心和拥有一个爱受教的灵，却需要上帝的话语喂养自己。只有神是真理，唯有你接受神的拯救，神对生命的供应，才能除掉灵的空虚。神带领我们从物质世界走进灵性的世界，是圣经中的真理，成为心中的真理，以更大的领悟和信心依靠基督，培养灵命前操习惯，并持之以恒，灵命健康又可以成为上帝合用的居民。心中没有神作地位的世界是黑暗的，是没有期望和空虚的。一个人当信主，不只是该换宗教和信仰，其实是接受了一个新的生命，成为新造的人。生命的成长需要事物，属灵生命的成长，粮食就是神的话语。是给灵魂和精神所需要的事物，是为满足心灵空虚的。一个全备的心和拥有一个爱受教的灵，却需要上帝的话语喂养自己。神是真理，唯有你接受神的拯救，
神对生命的供应，才能除掉灵的空虚。神带领我们从物质世界走进灵境的世界，是圣经中的真理，成为心中的真理，以更大的领悟和信心依靠基督，培养灵命操练习惯，并持之以恒，灵命健康又可以成为上